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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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小鸽子。小头爸爸，窗外有声音。哦，大头儿子，快到窗口去看看。呀，是只小鸽子。对，是只小鸽子。爸爸，我们把它抱回家，你看它都冷得发抖了。好，来吧。哎，小鸽子，别害怕啊，我们是好人。抓住了，抓住了，抓住了！太好了，爸爸给我。好，小鸽子。让它多吃一点，等会儿飞起来啊，有力啊！飞，它要飞到哪儿去啊？让它飞回它自己的家里去呀！不行，我不让它走，我要它留下，让它做我的孩子。那它妈妈找不到自己的孩子，会急成什么样子呢？你说呢？我不管，反正我要它留下。就算你把它留下，那也要得到它妈妈的同意呀，对不对呀？那我们，写封信挂在他脚上带给他妈妈。好，好嘞，他飞走了，飞走了。再见，小哥哥，再见。